没有四个人凑在一起，因为现在戏份呢都比较散开来，可能默契呢算是不知道怎么讲，因为可能你觉得呢？是没有默契的，默契的示范一下，再来。哎，对，我们现在默契大概就是这个样子。对啊，就是可能比较没有默契，而且那个不吃就莫宰羊，你吃了还是。其实呢，最有默契的现在其实只有我跟宰。嘿，嘿，嘿，嘿。嘿现在瘦了，现在有没有？对不对？他现在变瘦，瓜子脸都出来。等一下，所以就是成熟一点，然后味道比较比较浓，对，比较浓，对啊，很棒，对啊。这蜂蜜有一个比较特别道具，是气筒迷宫。大家有没有玩过？有没有玩过迷宫？迷宫、迷宫，有啊，常常玩过迷宫，然后就直接一个人那边变笨啊，大哭，胖啊，然后一会儿累就想吃东西，然后就那边坐那边哭啊，所以其实我蛮不喜欢玩迷宫的。不过这是那个气球蛮好玩的，就是我们拿来这样砸来砸去，还趁机爆了不少仇。对，还有刚才开玩笑，我其实蛮喜欢玩迷宫的。迷宫这个地方我 EQ 不是很好，所以迷宫我不会，还不错。对啊，我们刚才砸来砸去其实还蛮好玩的，因为就是那种我其实蛮气砸来的，对，所以我们就把它推倒，然后打落水狗，然后到最后他们大家突然气我，然后就是把全部的球都开始砸到我身上。对啊，不过我喜欢被虐待，所以蛮好玩的。对啊，有雷哈林哥的歌，对，然后再来就是受不了，刚才有那个拍《又该许》歌，然后正式的问题，有没有最难忘的圣诞节？最难忘的圣诞节啊！我应该常常会。你们呢？我圣诞节这个我不太过的，因为好，下一个没有。每天都在过啊，每天家里都有蛋剩下来就圣诞了。那F3今天呢，想带给大家。其实圣诞节，我觉得就是每一年都是蛮特别，对我来说，每一年都蛮难忘的，因为每一年都不一样的事情会发生。不过是最开心的时候，就是可以跟家人又凑在一起，然后看很久没有看到的家人。各位歌迷啊，那这是让你们等很久了，然后这是我们第二张专辑，那请各位一定要多多支持。很甜很香，请各位一定要多支持多努力，然后我们四个才有办法在这个现实的圈子中继续生存，谢谢各位，谢谢。对，那这个其实歌迷对我并不陌生，你知道吗？不知道哎，为什么？我也不知道，就是还蛮谢谢大家都还这么支持我们，然后听说是连署签名100多万的人签名叫我们出第二张专辑，所以我们就出了，来满足大家的胃口。那如果没有卖100万的话，就证明那个数字是假的。大家就会切腹给你们看。然后我就切那个纸板。然后就是，对啊，谢谢大家。然后我们会加油。好。好，对，
教练，帮我，我要回家注意，跟电。